舍不得我呀？嗯，回去以后官司会赢吗？那不是我说了算，法官说了算。你不要骗我，我会买报纸看的。这事你就不用操心了，你还是操心操心你的嫁衣试过没有，合适不合适。你这眼睛怎么瞪得像牛眼睛啊？不理人了。明天我可就要走了，我觉得跟你在一起我越来越像孩子了，不过我喜欢。嗯，到了上海可就变成另外一个样子了。你喜欢我哪个样子？你还有什么样？孩子样。男人样。好人孟文露已经死了。明天早上8点钟我回上海，你来送我吗？可有礼物给你哦。问你话呢。慢点啊，慢点，来不来送我？我的第三个愿望是，你将来对陈小姐好一点，祝你幸福。蒙对明日如水凉，这个凉，哎，你个死丫头，这是搞什么名堂？蒙对什么来着？水凉，不，中间那个，哦，秋月，明月吧。秋月，秋月，秋月，秋月好。蒙对秋月如水凉。哎，娘，我那唱片呢？哎呀，你搞什么搞？多大了都要出嫁的人了，还这么毛手毛脚？你在楼上干什么？娘，我的唱片呢？白光的唱片。明天吧，明天给你找。啊，我现在就要听。给你放到陪嫁箱子里了，你不是要带走吗？以后别问我要啊。轻一点，个死丫头！蒙对秋月如水凉。
闺女，你在耍什么疯啊？啊？哎，闺女，你前后拍一拍，看哪不舒服。我没事儿。没事，没事，你这是搞什么名堂？我和你娘天天都在操心你的婚事，觉都睡不好。你在楼上叮铃咣啷，叮铃咣啷，这是搞什么名堂？好了好了，闺女啊，别再听这音乐了，你吵得大家都睡不好觉，睡觉吧啊，睡觉。没事，啊，走吧。好了好了，睡觉去啊。走吧。女儿不孝，让爹娘替我担心了。操心倒是操心，不孝倒是谈不上。来来来，快起来快起来，还是我们的乖女儿啊。每个女孩子都要出嫁，就算你嫁出去，我们俩家离这么近，住在家里住在他家都是一样的。睡觉吧，睡觉。明天早上到我房间来拿，好吧？快睡觉。